Haier, UL, OGM 和 EM Fiddle Double Supplier 站。这个爆款是我们的销量冠军，做了很多年轻孕妈的调研，专门为这个年轻宝妈们设计了这款产品。灵感主要是来源于这个女性用的口红，你看这个很明显，它不仅非常好用，它还特别的做了一个30度的斜角的设计啊。显示屏也做了个30度的斜角设计，主要探头是为了让它更贴近胎心。你这样把它放在肚皮上，更贴近胎心。这个斜角的显示，最好眼睛能直直的看下去，最后能保持一个相对舒服的测量姿势。这么一个小小的东西，还要花这么多心思。当时设计，你看这个盖儿还考虑了收纳的场景，这样还节省空间，还能保存这个探头。Your most reliable Fiddle Double partner.